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个各位手上的那一个哈、哦。那我们今天教育管管学习在云端的话呢，很重要的要上网嘛，对不对？所以第一个动作，你要行前准备去了。哎，我可以调查一下，请问各位，您现在的那个使用的浏览器是哪一家的 ？Google 的，还有没有别的？有别的吗？有没有 Google 的？有没有用火狐的？火狐也不错用啊。如果你是 Mac 的，也可以用 Safari 啊，对不对？还有 Opera， 就是 IE 好像现在用的稍微少一点，没错吧？好，IE 都不长进哈、哦。好，那所以你在用这些浏览器的时候呢，有没有什么你觉得不习惯的？有，很多人刚开始不太会一些东西。第一个。因为你要既然要线上学习，要找一些资源，总之你要把浏览器稍微弄熟一点。那么一般来讲的话，其实我们的这个 Google 浏览器 ，Google 浏览器，你如果一打开之后，它本身是没有这个回首页的，有没有注意到？有没有？好，所以像这个部分的话呢，你可以到哪里？到这边，到我们的这个右上角，它会有一个这样的一个地方。好，你可以跑到一个叫做设定，设定这里，哇，现在卡住了哈、哦。那它的设定里面呢，就可以直接去显示首页，把它显示出来。好，把它显示出来哈。那而且 Google 的这个设定比较特别一点，它不用按确定，你只要勾了就算了。好，勾的就表示已经 OK 了哈，所以这是第一个，可能大家呢在用的时候稍微留意一下的有这样的东西。再来就是这边哦，有一个叫做下载位置的设定。现在我们大部分都是，如果你要下载档案，是不是点一下它就直接下载了？预设会放在我的文件夹面，有叫下载。那么一样的，也是在设定里面，你可以去直接指定说我的下载位置要设在哪里，要不要询问你？因为有些人刚开始用就会不大习惯，因为这个跟 IE 是不一样的、哦、IE 不一样。最后就是所谓的起始画面，其实我们现在讲到的这几个功能，不管是 IE、 Google 浏览器还是火狐，他们都有。所谓的起始画面指的是什么？平常各位你一定会有一个经验，我今天上网先打开浏览器只有一个，可是等你要关闭浏览器的时候，有没有好多个？有，对不对？那么如果你这些网页，你可能看了这些网页，假设四个五个，你还暂时不还没看完，但是你可能比如说要去上课啦，要睡觉啦，电脑总是要关嘛，对不对？等你下次开机的时候，请问你要从头再来吗？这样很累耶。所以其实它有一个选项可以设什么，就是你的起始画面，就是你上次浏览时的那个画面，你开了四个就是继续开那四个，这样会不会比较方便一点？你的工作室或者是你的读书的学习的部分是就比较容易接得上。好，所以这个部分呢，我们在现在的浏览器面事实上都可以看得到，好，都可以看得到哈、哦。这个现在挺卡住的哈、哦。设定，哇，现在卡住了，好吧，没有关系哈、哦，反正这个先让各位稍微了解一下有这样的功能。好、哦，有这样的功能，你比较不会说，哎，奇怪，用的好的浏览器为什么还是卡卡的，觉得不是那么顺畅。好，这是第一个哈、哦。那么再来，我们就来看哦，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咯，这一个网页内容的放大跟缩小。不知道各位，因为你们都很年轻，所以应该就是看网页的文字会不会很辛苦？还好，对不对？可是看英文的网站呢？就有点辛苦了，因为一来又不熟，二来字又小，字又多，那就累了哈。所以呢，你一定要会这个内建功能。那这个功能其实是所有网页浏览器都支援的。比如说，你如果去 CNN， 啊，糟糕，哦还好，好字这么小，对不对？怎么办？这样这样就好啦，还没动，
从这里也可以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边，你有没有发现这里有一个叫做缩放的功能？有没有？这里有个缩放的功能，其实我会比较建议你可以用快速键，拿一个快速键这样 ，Ctrl 按着不要放，加上键盘上的加跟减，键盘上的加跟减就可以了。好，当然你也可以 Ctrl 按着加上滚轮也可以，好，加上滚轮也可以。我因为我这边现在卡住哈，来，我从这里好了，开一个新的。好，你看我们在这边有没有这样就放大了，对不对？这样字自然就会变得很大。好，所以呢，你如果说尤其是以文字居多的这个网站的话，你要浏览，你千万不要这么伤眼睛。好，这个小功能你一定要知道说该怎么用，这个放大缩小一定是没有问题的。好，那再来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哦，这个。有没有用过别人、别同学的电脑上网的，或者在公共场所公用电脑上网的？你会不会担心你的账号密码留在里面？尤其用别人的，所以有一个东西你要会，叫做无痕视窗。无痕视窗，准鬼最薄糊嘛，对吧？哎 ，Google Chrome 有，然后呢，火狐也有，它叫隐私视窗。那阿姨有没有？当然也有，他们。这种是浏览方式很特别，就是不帮你记录住什么你浏览过的那些网址啊，你打入过的账号密码啊，那些他都不会帮你记住，好，不会帮你记住。所以呢，其实这个东西你可以看到，我们在这边，在这里，当你 Google 的话是从这边打开，有没有叫无痕式视窗？对不对？这个哈，无痕式视窗，你打开之后呢，它就会有一个带着。这个有没有发现这里有一个侦探不一样？好，这个图不一样。那么如果你是用火狐的，它在这边，在档案里面有一个叫做隐私视窗，功能都一样，功能都一样，有没有？阿姨，当然我们刚才讲的也有，阿姨在这边，它在档案里面。应该是工具吧，等一下，在这里，安全性，它藏得很里面，而且没有中文翻译，有没有叫 Impress 浏览？好，所以一样都有，哦，一样都有。所以呢，如果你担心你的账号密码在用公用电脑或别人电脑的时候，你要用登录你的账号密码的时候，你就可以透过这种方式，哦，避免你的资料留在别人电脑里面，即使他不想要偷看你的，但是。我们都知道预设浏览器是会记住，对不对？那他下拉选单就不小心看到你了，这样就不大好嘛。好，这个呢有了之后，最后我们在准备的过程再加上一个，你就会更完美一点的，就是这个东西了。这个抛弃式镜像，很多人都有在抛弃式眼镜，对不对？我可不问一下，有没有很多网站都要做注册？有了哈，啊，如果你不是真心的呢？啊，去网站也有分真心还不真心，因为有些网站你只是偶尔来一下，或者是我只是不得已要进来，对不对？因为很多他可能要你注册之后，甚至要怎么样，还要寄一个认证信给你，有没有？有哈，你们平常注册网站都这么真实吗？都填真的资料吗？如果你是这么歪的人，收到垃圾信就比较难过，那应该的嘛，对不对？因为你的资料老是留在外面啊，那所以呢，你可以用这个关键字去找找，抛弃式信箱，你可以找到很多很多，啊，有十分钟的，也有一个月的，也有指定时间的，看你要多久，自动销毁，好，反正时间到就自动销毁。那我们来试看看这个关键字哦，你看哦，你把这个关键字找一下。比如说，我们到这个 Google 找一下，有没有找到一堆？哎，我这边就有放大，有没有？好，
很多。那我自己是比较常用十分钟的，反正十分钟就好了。好，那你就是在这个十分钟的过程里面，我就是在上面去收信而已。所以如果呢，他真的要寄认证信给我，我就是到那边去收信。好，那收完了，十分钟就找不到这个人了，这样就好了。好，所以如果说有一些，因为毕竟实在是有太多地方老是要我们做注册嘛，好，要注册哈。好，现在速度比较慢，没有关系哈。好，从这边。你一进去之后，反正这些网站的道理都一样，一进去之后你就会看到它已经给你一个什么一个信箱了，有没有？好，那么你的收发信件呢就直接都在上面这边，它的讯息都在这边，所以你只要在时间内在这边都看得到，你要寄信也好，要发信也好，但是不要做坏事哦。好，上不表演就不好啊。但是这个就是说，对于我们有些时候，你可能要注册很多的服务也好，或者但是你又不想用你的真实的 email 去注册的时候，可以透过这个方式哦。好，这样有没有准备好了？有没有？好，所以呢，等一下我们再来看其他的部分。